我粥都来了，我会煎过，快点米菜好烫哦。我这是干了的，好煎不得太急。你妈热了一晚上的雨了，今天嘛还凉快。就是我要穿两件衣服。冷就多穿点，别干爆了。热一些好吃东西，真是拉排过来吃。大米和糯米粉。排骨、生抽、盐、花椒面儿，炸面倒下去，过节。再腌一会儿，去淘点荷叶回来。抱歉。生节。这个里头个1号人户这儿好编的。我爷爷吃饭了，晚上再见。好香。好香哦。烂排骨蒸土豆，好。那你弄得又好看好吃啊。那你趁你吃嘛，我都觉得好吃。这荷叶垫起来有股清香味。我年都要吃的啦。先吃得我用力吃。明天到了说口口。
口口说起。把洗衣机穿起。哎呀，整了一天，终于上课了，可以装东西了。先试一试，猪脚刚刚在微节，这是4月的最严。啊！哦，你让我没有挨打。有，快点来帮到我仔。有吗？还给你烧火哈？哪个火炉还恼火？你以为清楚？3年你还烧啊？那个吃东西就好得快哟。哎，要不然还在传，看来我村里面出去。走走。吃东西就好得。看到我这给他定好的，我看了你在猪脚杆我就来了。我就是一看到这猪脚杆，猪脚杆到了就不危险。要得微商有点考虑。好，萝卜丝抓快去。来再来2节，这是2尾半的，把我们这个牛肉条放下去，这个又简单，直接倒在里头。压出来再来烧去，压就来再卤去。你去喽，要不然你干嘛？你去。那就一层就是里头。要的。我2头切一下破的。好。今儿大的，我的妈也是。现在这凉拌。炒点红烧的来吃，嫩蘸得很。啊，我炒点肉筋条，煎的3岁。哎呀，那个才安逸。这点海椒丝丝嘞，炒3岁。哎呦，这个皮蛋贵得很。你还想得到啊？反正把2个车去，俺放我虎盆了。天，你说说那种知道不需要这些意思。老的发财。老的发财。天天都闹着都是。哎，我真的受不了！感谢大家给王婷的导火，只要王婷的名。我是主，有点卡火。
豆腐浆，验出来的才是，炖出来的，可辛苦哎。吃垮了，到底就输了噻，这个。我也是一个。哎呦，真回答。我也接手差了。看一下嘛，这个好巴适，好甜。好了，我等你动作。你再整药都不得行。哎，吃鸡毛。还有你来吃肉，哎呀，哎呦，不要睡觉哦。啊，所以最爱弄我的卤猪脚干。对不对？是的，他吃了。我那个现在你接着好吃。哎呦，闻到都香。现在连包谷跟他骗到肚皮。跑过来了，老球。这个就是好小，哎呀妈，我人家也是小小小，这是好的。我这里就是普通的，现实生活体现。好吃的很。还是什么？好吃。你就切高个哈，我就再切，要得。我切的这个意思。你好，要谦虚嘛。自己的不吃。这块辣的，好啊，要得。你看到这辣我都好吃。还把那里最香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好吃好吃，好搞好搞搞。哎呀，吃辣的你快点来哈。我去帮你喊，好。哎呀。靠前走，走好靠前的。慢起来，慢喽。要用吗？结束。照相漂亮哦！真的，照相漂亮哈！哎呀，那觉得全部是自家的组合。嗯，感觉厉害。我让你们来一下。这丝瓜吃得了，把它掏进屋家去。哇，这条好大。哎呀，这个西瓜又暴露，你看。来，小生，看嘛，这个爆炸瓜，把它搞去。小生甜不甜？甜。爆炸瓜。爆炸瓜。
我回去了，看后边还有去炒了。这边还有2条大的，这条大的已经老了，怕它来负重。丝瓜不淘了就老了，把它剪掉。丝瓜今天？哦，今天吃丝瓜。这一块还有一条。奶奶小哥哥。中小这娃儿真什么就晓得噻，还有可能大了都有可能还不晓得。还买些衣裳日来噻。哎，准备去噻。就嘛奶奶去买的，外婆没敢买的。那就弄多了的嘛。看嘛，这个小帽子好乖哦，悠悠。好吓人。你哪儿都戴过这种帽子，你晓得不嘛？哎，长大了。我把这边去剪了，它洗出来放进去。要得，让你去洗嘛，我要去弄饭哈。好不好看？好看。这也太小的可爱了吧！记不得了，人家不是这种才知道。吃过是好的。我带的小出叶子的。你带了，来盖一下这个，感受。盖一下嘛，还没盖过。乖不乖呀？妈妈，我也要。还多科学的，这刚刚就不是。你看，腰带的呀。扭扭，我给你洗了。是不是啊？洗就洗，手洗的还不干净，是不是？好。反正我们洗衣机都是丫丫的专属洗衣机，以后妹妹的洗衣机了哈，好不好？炒点粉丝来吃蒜蓉丝瓜。今天我们吃丝瓜宴，先把皮丝干涮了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的小西乖乖又帮不惯。这个丝瓜呢，就是悄悄来蒸。这个用蒜蓉，够了，够了嘛。感觉又回到了4年前，又在洗小衣服了。又是一道风景线混案。前进。先把粉丝放在下面，再把丝瓜分解。蒸解。再去它煮起来，倒在汤头。丝瓜汤煮起，木盆放下去煮起。够热啊！有。吃饭。葱花。我海椒是来分解。我真的像海鲜味道，我觉得。丝瓜本来就咸，就是蒜蓉的，就是海鲜弄明白的，那点花儿烧出来就是不太咸。
他们下午吃管的死龟儿。哟，你还能干呀？小帮手啊，我专门的帮账嘛，我跟你说嘛，没有。下次搞球，过几天我又弄不一样的丝瓜给你吃。你外头的菜根里面还有菜根。有啊。今天干长白菜养吧，就回家了，那去摘去。这要在早都还大过的。哦。就来摘来这个吊头土头。好，我先把鹅打起。好。一回风景，这了雨来嘛，把这土发跑了，还好到5路了。再叫叶再护理。哦，还按到4节这中间。你这我打不赢噻，我要开摘了喽。你先摘了嘛。好。也卖白菜样多多。没好多的，得2个卖痒痒的。哦，那我主要是烤卖得很喽。是卖的多噻，中略一下喽。这好些干5块钱20多根。哦哟，头2斤多少干？我倒算不清账，你给我算嘛。你给我算出来了没有？5块钱20多根。我是帮着摘叶摘完的。要得。快就摘起回家去喽，快去弄忙忙吃喽。摘完了，我去摊点藤藤菜回家吃。好的，我家伙收回去。这落了雨嘛，这藤藤菜长得嫩咚咚的。这个一花球都红了。乖得很。啊。你上会儿啊，跳不跳？你妈我的明年。哎，爱得很。吃水果啊。你问我，你一颗，我一颗。还给哥哥留一颗。我一颗，没有。够喽，叫。每天都有成熟的无花果，这一颗巴适得很。哇！这个还有颗，跟王爷一套就可以。哇！所以这一杆这颗都熟了的。弄快了吃的。那个嫩得很，它就炒了炒的。哎呀，我看到五个，安逸得很。哦，无花果。哦，前我都吃过，甜得很。你看这才菜嘛，我要给摘点排骨喂去。真的好甜哦。我这的排骨多还凉水。接到最后是难为了排骨头。
好好的出生，把它叫成姐姐。肉生这样的，10多分钟就可以吃了。红灯大小姐吃饭喽！一点点盐，吃过喽。很好看，我家看红的。要得。啊，煮成脆脆子的，安逸很。这汤鲜得很。我下次弄个鸡回去还安逸点。要得。来，整个鸡得很好喽。好。昨天一天没投啊，今天好多出来的噻，你看这些，都稀得很喽。哇，这一颗漂亮得很，快点又来了，你学快点拿走。哟，你端不起了，走，快吃了。哦，要得。是那个甜的。每个都甜甜的，自己选。这个不要剥皮子的，就那个掰开，看嘛。这个就很甜的。还有一个小名儿叫做糖包子。我这不好我吃了嘛，我要去割那个芋头喝去了。我们要去烤西瓜要不？你要吃西瓜不？今天挑粪小王子又上线了哈，朋友们。哟，好勤快！我已经留了2个无花果的。谢谢。留2个最大。好几天没挑粪了。来挑点应节，我都把这芋头打成出来。好的。这我们去选西瓜。这些小伙伙要给它割了，不然芋头长不大。选赢啥子？赢啦，姜子那些都赢，啥子都要得。这个就不像棉花芋那样子，棉花芋越发得多越好，这个就要给它割了。你还摘那么多芋头来了，鸡都没喂进那么多。有，还有几10只。你嘛定要吃鱼儿烧饺，还不可以吃其他的啊？我有鱼儿烧饺弄点好吃的。烧鸭子些都好脆，烧排骨些。哇，你外婆全部把屁股给翻出来噻，赶紧自己选一个盘。这个就没好吃的，这个好稍微好点。妈妈，这个等啦。好，就是它了，婷婷严选。子爷，你过来拿一下嘛。我选了一个咚咚咚的，哎呦，真的很周正。那么大的。我把这图呢转送来应节。哎呀，好晒呀，我们先回去了好不好？好呀。妈，我先回去喽。今年子的芋头可能要比去年子好点。去年子晒都晒死了。哦，今年子烧鸡都没得吃了。今年子吃不起。哦，这太阳吹起出来了，快发去了。怎么腾腾才回去吃？你掏嘛，我去把这个黄瓜种来掏了。
是本地黄瓜，桃菊花又破坏晒节。哎，快点背着头。啊，够吃的。走。说没说？啥子？我这两个。我都要亲，我都要亲，我都要亲，有这个亲情吗？带着我们快那你娘去。我喝了酒。别人带着来跑步路。哎，妈，这西瓜是不是可以滚？可以啊，把面上这层青壳壳给它灌了，出这个白的，像冬瓜那样子脆脆子的。嗯。吃西瓜喽，黑生生的还是吃的？还是那弄个拿到吃噻。你不拿它吃哈，你让我去给吃啊？那我就是他就不要吃菜的。哎呀，我捡这个。哎的，我把这西瓜皮让你捡捡。天天深海钓上来。我说海钓上了。人家小姐上喽。看起来整了个书来听。上海的创新菜呀。好香呀！真的跟俺冬瓜没啥区别的。本来可以拿来炒肉的，是吧？这个油我就没有炒。肉要烧起了哇。当然，喝起来跟冬瓜没啥区别的。这回你还是炒点肉来做才香。要的嘛。看来这是煮汤来的啦。要的啊。可能还是我这肉新鲜的。哎呀，分点这个干海椒面儿，巴适得很。还管吃猪尾巴呀？我，你在干啥子哦？